另外来看，南投是来办一个总铺师的培训课程，55点钟的培训呢是来协助已经摕到烘大猪把母认证的这民众，会当进一步来学习关注民族文化特色的办桌料理。 学员照老师的指导，把鸡仔切薄薄放伫盘啊，互料理看起来水果好食。南投县政府对5年前开始推动烘大猪标章认证，辅导关注民族餐饮业者摕到认证。不过面对市场需求多元化，进一步办理原住民食食办桌总铺师养成班，专业度还有我们的创意料理都有提升，也期许成立烤大猪合作社的部分能够 更好。他们有接到的活动，由我们这些有上过课的职人、有认证过的职人来去做处理，对一些消费者的权利也会比较有帮助。官府表示，除了推设烘大猪标章认证，目前嘛已经辅导成立合作社，或者烘大猪师傅有机会接触全国甚至外县市的工会。 亲像今年国庆宴会伫南投办，官府就请因去办桌，唔那要检验学员的学习成果，嘛是一个推广的好机会。融合着因的材料做，这确实重点，无因单单烘猪尔。我们南投县内的各项大型的活动，我们都先邀请我们认证过或者合作社的一个业者，动去做结合。 南投县府讲，未来嘛按算伫南投地区文化园区设立烘猪餐厅，同款由南投县烘大猪合作社来负责，互全国游客拢会当食到有水准的原住民烘大猪料理。记者辛平仪南投报道。